午睡班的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拿出华文作业。好，来，我们打开书本第十四页，第十四页，准备你们的铅笔。好，来，他叫你写出日期。好，来，拿出铅笔写日期，今天的日期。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题目。好，来，我们读一读。把图和正确的词语连起来。好，这一边就是生字，这一个就是图片。好，来我们看第一个生字。好，来我们读，爷爷，爷爷在哪里？在第几个图？第三个，所以我们画线。爷爷。好，来我们看第二个生字，奶奶，奶奶在哪一个图？对的，第四个图，好，来我们画线。好，来接下去，爸爸在第几个图？对的，第一个图，所以我们画线。好，来最后一个，谁？妈妈在第几个图？对的，第二个。好，来我们画线。好，来我们看下面的题目。好，来我们读，沿着曲线画一画。所以你有看到谁？这一个是谁？爷爷跟奶奶。所以我们要跟着他的那个曲线，就是点点点，跟着他画。拿出你们的铅笔。好，来我们画爷爷的曲线。好，来，我们画好了爷爷了过后，我们就画奶奶，奶奶的曲线，曲线哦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来看爷爷的笔顺。好，来准备一撇二点三。撇四捺五横折钩六竖，所以爷爷的爷有几画？六画。好，来，下面我们读奶。好，准备一撇点二撇三横四横折钩五撇，所以奶奶的奶有几画？五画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准备写爷爷的生字。好，来，准备一撇二点三撇四捺五横折钩六竖。好，来，我们写这一个空白的地方。好，来，准备一撇二点三撇四捺五横折钩六竖。所以爷爷的爷有几画？六画。好，来，我们可以在这边后面圈六画。好，来，我们看下面的奶，奶奶的奶。好，来，准备一撇点二撇三横四横折钩五撇。好，来，再来一次这一边白色的空白的地方。好，来，准备一撇点二撇三横四横折钩五撇。对了，奶奶的奶有几画？五画。好，来，我们看后面的这一边五画，我们圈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打开第十五页，第十五页，好，来拿出你们的铅笔，好，来写上你们的日期，日期，好，来我们看一下题目，好，来我们读一读，谁是好哥哥或好姐姐？是的花，勾，
不是的话，擦。所以谁是好哥哥好姐姐的话就打勾，不是的话就打叉。好，来我们看第一个，第一个是好哥哥吗？不是，因为他欺负弟弟，所以要画打勾还是打叉？对了，画打叉。好，来准备你们的铅笔画打叉。好，来我们看第二个，第二个是好姐姐吗？是，所以我们就打勾。好，来我们看下面的题目。好，来我们看这一边，箭头指的是谁？把答案圈起来。所以他叫你们把答案圈起来，准备你们的铅笔。好，来我们看箭头，这一个指的是谁？啊，男生。对了，是谁？哥哥还是姐姐？对了，哥哥。好，来我们拿出铅笔，他叫你圈起来，所以我们圈。好，来我们看第二个图片，第二个图片是谁？他指的是谁？箭头。对了，姐姐。姐姐是哪一个？这个是哥哥，这个是姐姐，所以第二个姐姐我们就圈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来看哥哥的哥的笔顺。好，来准备，一横二竖，三横折，四横五竖，六横七竖，八横折，九横十竖勾。所以哥哥的哥有几画？十画。好，看下面姐。好，来准备，一撇点二撇，三横四竖，五横折，六横七横八横。所以姐姐的姐有几画？八画，八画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来写哥哥的生字。好，来准备，一横二竖，三横折，四横五竖，六横七竖，八横折，九横十竖勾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空白的地方。好，来准备，一横二竖，三横折，四横五竖，六横出头啊，七竖，八横折，九横十竖勾。所以哥哥的哥有几画？十画。好，来我们可以移去后面圈十画。好，来我们看下面的生字。好，来准备，我们读姐，姐姐的姐。好，来准备铅笔，一撇点，二撇，三横，四竖，五横折，六横七横八横。所以姐姐的姐有几画？八画。好，来我们看空白的地方。好，来准备写。好，一撇点，对了，在左边。二撇，三横中间，四竖，五横折，六横七横八横，对，八长横。所以姐姐的姐有几画？八画。好，来我们去到后面这一边，八画圈起来。好，小朋友们，我们上到这边，再见。